大家好，我是勇哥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蟹黄豆腐怎么做。今天的蟹黄我们用咸鸭蛋黄来替代，我们准备好三个咸鸭蛋，二两蟹肉，香葱生姜少许，再准备内酯豆腐一盒。豆腐脱模放到盘子里头，我们首先把咸鸭蛋用刀从中间切开，我是直接用刀直接切开，你们也可以把咸鸭蛋去皮后把鸭蛋黄取出。我这里用了一把勺子，把鸭蛋黄挖出放到碗里，用勺子把鸭蛋黄压碎放一边备用。内酯豆腐一般比较嫩，来回挪动会容易碎，我直接用刀在盘子里先片成三层，然后用刀划条，再切成一厘米见方的方块，然后把小葱切丁，再把人造蟹肉切块，生姜切末。准备一个砂锅，锅里放少许油，开小火，首先倒入姜末进行炒香，再倒入碾碎的咸蛋黄炒散，炒到咸蛋黄起泡后倒入清水进行来回搅动。当水开后，我们倒入切成块的豆腐和蟹肉，再加入一克食盐，在这里就不要放盐了，因为咸蛋黄已经很咸了。如果汤汁滚开后您品尝一下，如果您认为淡，也可以再加一些食盐。在这里水开后加入粉芡水，轻轻搅动后看一下粘稠度，汤增稠后撒入香葱就好了，吃到嘴里会有一些沙沙的感觉，这样做出来的蟹黄豆腐就非常好喝了，也真的非常好吃。如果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喜欢我做的菜就请关注我，关注勇哥私房菜，每天带给您不同的美食。